大家好，我是徐立贤，欢迎来到跨市博弈。你是不是一直都相信一个神话，在今时今日的商业世界，最蠢的人才会去买工厂、买机器、请工人，而最聪明的人是做平台。你看看 Uber， 它不拥有一架车，竟然可以成为全球最大的的士公司。 Airbnb 不拥有一间房，就是全球最大的酒店。大家都觉得这种轻资产模式简直是点石成金的魔法，是无敌的嘛。但是如果我告诉你，这个所谓的魔法其实是一场维持了十年的集体幻觉呢？如果我跟你讲 Uber 这种令华尔街如痴如醉的商业模式，本质上只是一只寄生虫，而它的宿主即是那班有血有肉的人类司机已经快被吸干吸净。现在当真正的掠食者 Robotaxi 机械入场的时候， Uber 面对的不是竞争，而是一场注定无法逃避的基因清洗。今天我们就要撕开直谷最华丽的包装纸，看看里面那个正在腐烂的核心。首先我们要冷静地拆解一下 Uber 赚的到底是什么钱。好多人以为它是科技公司，其实错了。Uber 的护城河从来都不是个 App 写得有几好，而是建立在责任转移之上。试想下，传统的士公司要买车、要维修、要买保险，但 Uber 呢，它很聪明地将这些重资产一包袱全部抛晒给司机。车坏了，司机自己给钱整；撞车，司机自己负责；油价升，司机自己吃。 Uber 做的就是坐在中间，用算法去榨取司机的剩余价值。在过去十年，因为息口低，加上很多人找不到好工， Uber 就利用了大量廉价劳动力和资金，堆砌出一个高增长轻资产的假象。华尔街为什么比 Uber 这么高估值，就是因为它不用背资产，它的现金流看起来很漂亮。这个就是所谓的平台经济，说穿了其实就是一种极致的现代地主模式。大朋友，个世界变紧啊，而且变得好残忍。Robotaxi 即系无人驾驶的士，佢唔系嚟同 Uber 抢生意咁简单，佢系嚟拆台嘅。你要明白一个最底层嘅逻辑 ，Robotaxi 本质上系一种重资产游戏。Waymo 嘅车上面装满咗几十万蚊嘅雷达同感应器 ，Tesla 嘅车队需要庞大嘅超级电脑去运算，呢啲全部都系钱，系实实在在嘅资产。咁问题就嚟啦，如果你係 Uber 嘅 CEO， 面对 Tesla 或者 Waymo 嘅无人车队，你有两条路行，但两条路都係死路。第一条路，你自己买车，好似 Hertz 租车公司咁，买几十万架 Tesla 返嚟自己营运。但一旦你咁做，你个资产负债表就会即刻爆炸。你会由一间高科技、高市盈率嘅互联网公司，变返咗一间低回报、重折旧嘅传统的士行。华尔街会即刻抛售你嘅股票，因为你唔再性感，你变得好笨重。第二条路，你唔买车，你想继续做平台，你去求 Tesla 俾啲车你接入个 app。但你想下，马斯克系傻嘅咩 ？Tesla 有车、有算力、有流量，点解仲要俾你呢个中间人抽佣？喺 AI 嘅世界入边，效率就是一切。当生产者 Tesla 可以直接对接消费者、乘客嘅时候，中间商嘅价值就系零。你揸住 Uber 嘅股票，以为自己投资紧未来，其实你系将钱压住喺一个即将被时代淘汰嘅旧世界中介身上。你系喺度赌，赌资本家会突然变得仁慈，愿意分一杯羹俾个无用嘅中间人。讲到呢度，可能你会话，咁 Uber 都有品牌效应㗎，佢个网络咁大。好，咁我就要讲一个更加反直觉甚至有啲恐怖嘅观点。Uber 最引以为傲嘅其实系佢对人类嘅管理能力。佢懂得用动态定价去引诱司机开工，懂得用评分系统去控制司机服务态度。但系 Robotaxi 系机器，机器唔需要被激励，唔需要心理辅导，更加唔会因为心情唔好而兜路。Uber 用咗十年时间建立嘅管理人类司机嘅算法护城河，喺 Robotaxi 面前系完全废嘅。而且仲有一个被严重低估嘅战场，就系郊区。以前 Uber 做唔起郊区，系因为司机觉得远唔肯去，去咗又惊吉车翻嚟，呢个系人性嘅弱点。但系 Robotaxi 冇人性，随住亚马逊嘅物流网已经打通咗郊区嘅货运 ，Robotaxi 将会打通人流。想象下，住喺郊区嘅中产妈妈每日最头痛系咩？接送仔女翻学、放学去补习、去踢波，佢哋绝对唔会放心叫个陌生嘅 Uber 司机去接个女。但系如果系架 Cybercab 咧，全车监控、路线固定、冇怪叔叔司机，对于中产家庭嚟讲，去除人性反而系最大嘅卖点。呢个郊区家庭接送市场规模随时大过市中心嘅商务客，而 Uber 喺呢度系零优势，佢失去咗城市，又入唔到郊区，最终只会被压缩喺一个越嚟越细嘅夹缝入面生存。呢场变革唔系单纯嘅技术升级，而系一场资产嘅复仇。过去十年，资本市场奖励嗰啲空手套白狼嘅平台，但未来十年，资本会奖励嗰啲真真正正掌握生产工具、掌握算力、掌握资产嘅人。
Uber 的故事教训我们靠剥削宿主生存的寄生虫，当宿主进化到不再需要你的时候，你的下场只有死路一条。所以最后我想留下一个很尖锐的问题给你深思，你的人生策略里面，你是一直追求所谓轻资产的捷径，想做个聪明的中介人，还是你愿意拥抱痛苦去建立真正属于你自己无人可以拿得走的硬核资产？当大浪退去，边个是裸泳，边个是住住盔甲，答案很快就会揭晓。如果你对这些资本回报、宏观经济、财政政策、市场博弈议题有浓厚兴趣，记得订阅我们的跨市博弈 YouTube Channel， 还要按个钟仔，都可以留意我们的 Patreon 和 Facebook， 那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内容。资料在下面 Info Box。 我是跨市博弈徐立言，下次节目再见。